好，今天这集呢非常的令人兴奋，因为今天这集就是来做我的七万 Q&A 了，哇，竟然七万了，感谢每一个订阅的人。那今天这集我整理的问题有三个层面，第一个是三星相关的层面，然后第二个是我 YouTube 频道的部分，然后第三个就是我个人的部分。那其实也收到蛮多问题啦，反正就是回答给大家。今天应该还会聊到一些蛮有趣的，像是我 YouTube 会不会做全职 YouTuber 啊，或者是我 YouTube 的收入状况如何。总之我们就开始吧。那开始之前呢，现在倒个饮料。哇，这种闲聊的影片真的也是几乎没什么做过。来跟大家聊聊天哈，我平时最喜欢喝的就是这个可乐。哇，欸，这样我是不是也没办法喝啊？因为我有口罩啊，没关系啦，小喝一下。没办法，好，那我们就开始吧。那首先先从三星相关的，那这一题就是他问说，为什么我会成为星粉？那其实这部分的故事蛮有趣的啦。那时候应该是我原本用的是 iPhone 5S 吧，那我要换下一支手机了。那时候我在想说，我要换 iPhone 7呢，还是换 S8？但因为我那时候非常的想要玩看无线充电这个功能，我就查了一下 iPhone 7那时候是没有无线充电，我就对苹果有点失望，所以我想那不然我用看三星的 S8 好了。所以从那一刻开始，我就开启了我的三星之旅。那其实硬要说的话，我跟三星的渊源还蛮深的，像大学我有投过他们的 intern 吧，不过后来面试到最后一关是没有上啊，就小可惜。要不然那时候我应该可以先很早就开始使用 S2 吧，还是 S 几的那一只手机，反正蛮有趣的。好，下一题，历代使用过的三星手机中，我最喜欢的是哪一只？这题其实我想了一下，然后当然它其实还蛮清楚的。就是 S21 Ultra， 因为它的那个背面的那个镜头模组的设计，我觉得非常的棒。一来它非常好看，二来它的镜头是凹在里面的，不会像今年的这个 S23 Ultra 一样是凸的这种设计。这个设计就是你看这样摸到，你在拍照的时候就要势必一定要再插一下镜头再去拍。那其实这就会对我整个拍照的那个流程的顺畅度来讲会有点影响。反正我是最喜欢那一只手机啦，而且不确定是不是 S20 Ultra 让我太失望了，还是 S21 Ultra 真的调教的太好。我个人是比较倾向于 S21 Ultra 真的做的太棒，就是每个点都打到我的位置这样子。好，然后下一个问题的这个人呢非常厉害，他在一个句子里面塞了超多问题的。首先前两题是，你们全家都使用三星吗？都没有使用 iPhone 吗？错，像是我是使用三星的，但老大就是使用 iPhone。 那像我的爸妈有一个也是使用三星，一个使用 iPhone， 所以基本上没有全部都使用三星的。然后他下一个问题又问说，会不会拍照使用三星，录影使用 iPhone 呢？因为他们看过非常多的评测，知道 S23 Ultra 的录影虽然已经非常逼近 iPhone 了，但可能稍稍还是有所不及。我自己习惯来讲的话，我是习惯单机做日常的主力机，我不太习惯带两只手机。但是如果真的要选的话，如果可以当下是有办法做选择的话，我应该就会照你讲的一样，录影我会使用 iPhone， 然后拍照我都会使用三星。但是真的说大部分的状况下，我就直接拿 S23 Ultra 起来录啦，因为不会差太多，那基本上方便程度是好蛮多。我主要会选 iPhone 还有一个原因，是因为我现在的笔电使用的是 MacBook Pro， 它 AirDrop 过去影片档案是蛮方便，所以这是我会选它的一部分原因。但是如果真的要比的话，我是觉得两者其实已经差不多了啦。欸，现在三星它有一个叫快速分享，其实我用久了还蛮习惯，那我最近也都是用这样去分享我的档案啊，或者是我的照片或影片，它会把它上传到一个空间，到你的 MacBook 就可以直接下载下来，是蛮好用，你可以用看啦。如果有兴趣的话，之后可能你会再拍一集更深入的技巧分享，想知道就底下留言。好，下一题 ，S24 会使用台 GG 晶片吗？这个问题就问的非常的不错，非常的难以回答我，我基本上不会知道的。但是我觉得大概75%是使用台积电的晶片吧，我自己也是希望啦，因为毕竟台积电嘛，蛮不错的。那我们这次换上这个高通8Gen2，非常的棒，所以说我是蛮希望它使用台积电的晶片的。但是会不会使用呢？你只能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明年年初的时候我们就会知道。好，然后最后一个三星相关问题是，现在适合买 S22 还是 S22 Ultra 呢？这个问题呢，我只能回答你说，现在适合买的是 S23 系列的。
我会建议你捏一点，或者是找一些空档或优惠的时间，把那个预算拉高一点点到 S23 那个层级，因为不论是在续航力或者是效能部分都是相差蛮多的。那我个人还是推荐买新不买旧啊，所以说还蛮推荐你买的是 S23 系列的。好渴，喝一下。好，然后接着就是频道相关的。然后第一题，请问好放开始做 YouTube 的契机是什么？我其实那时候就是觉得 YouTube 蛮好玩的。那我跟我一个朋友，其实刚开始做的是那种实验性的影片频道的，那个频道现在已经没有在经营了，就是实验性，就是有点像是你把一些东西拿去烤啊，拿去喷枪喷啊，或者是看它的反应是如何，那种频道还蛮好玩。那 后来我们做一做之后，觉得好像其实真的要拍也不是这么好拍，所以说我们就开始各自拍自己的频道。那我那时候是因为我看了 PH 的影片。真的是非常好看，但他现在已经没有在拍了。我觉得他的频道拍美食开箱或者一些科技的分享，我都非常喜欢。然后喜欢他这个人的人设，反正我就看了一下之后，发现我好像可以拍，因为反正这些科技产品，我平常就算我不拍片，我也会买。那倒不如我买了之后，我把它顺便拍成开箱，然后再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使用心得，就是一个顺便分享给你们的概念啦。所以就这样开启我的 YouTube 频道。那其实从一开始可能是拍美食啊，拍一些拉拉杂 Vlog， 我有拍过啊，到现在。是拍科技为主，就是反正就这样一路演进啊，我觉得算是蛮好玩的。然后下一题他问的也跟第一题有点重复，但他就是问说拍片的开端和持续的动力，然后说他虽然对 3C 很有兴趣，然后但他觉得公开分享好需要勇气。那这个部分呢，先跟你讲我持续的动力好了，因为我个人是觉得这有点像是我的兴趣啦，就是我很享受这种像现在我这个阶段是有机会是提早拿到未上市的产品，这个感觉非常的棒，很爽，甚至比你可能收入啊或者是业配的金额的收入都来得爽很多。然后再来就是我觉得评测这些东西和把它剪辑成影片，然后以及对某些画面的要求啊，拍摄和最后剪辑的方法，这些东西呢对我而言都是非常的不错的，我做起来是开心的，虽然说有时候会有点累，但这都是算是我持续的动力吧。然后我也蛮喜欢看到大家在我的留言区啊，或者在我的 LINE 群、我的 Discord 群分享一下他们最近的什么某些产品的想法啊，或者他们去了哪些地方玩，就是跟大家互动这点我也是蛮喜欢，所以说还蛮不错的，这就是我的持续的动力了。那至于开段的话，第一题讲过了嘛，然后接下来公开分享对你好需要勇气，其实这真的是不需要担心，因为你刚开始拍的时候，我跟你讲是不太会有人发现的。其实我现在拍到70,000订阅了。只有我一些比较对科技关注的朋友有发现，但是大部分来讲，跟我很亲近的那几群朋友，甚至都不知道我有做 YouTube， 所以说这个就是不用紧张啦，因为大家会发现你，代表你也是有一定的实力，但是一开始应该是不用担心这个问题。好，下一题就是平时工作啊、拍片、剪辑是如何取得平衡的？那时间大概怎么分配？那这边我也再分享一下，就是我其实 YouTube 是兼职的状况在做，有点像是兴趣，就是一个小副业这样子。那我平常1-5都还是需要上班。那我大概是怎么分配工作和拍片呢？我就是牺牲我下班的时间，或者是我周六日的时间。那我自己的流程，这一两个月来的话，可能就是六日会拍片，然后1-5的时候会负责做一些测试啊，写脚本这样子。然后六日拍完片之后，下一个1-5就是晚上会开始剪辑。那白天的中午，我们公司也有午休时间，那我也会做剪辑的部分。但这就真的是比较累一点啊，但是反正。我就是希望尽量能够做到一个礼拜上一部片啦，不过最近有点困难，因为我的本业的压力最近有点大，所以说反正大概是这样去做分配啦。不过我个人也蛮建议你说你还是要保留一段自己的时间，因为有些创作的灵感和动力是需要有点放空的时间，或者是做其他事情去刺激到。那我自己还是会保留一段时间，是不论是跟老大相处啊，或者是我自己放空看影片的时间，都还是需要有。那时间大概怎么分配？这就是我大概分配的方式。我其实一开始做的时候真的超级疯狂的。我记得我那时候刚开始做的时候是礼拜5的晚上半夜开始拍片，然后拍到可能凌晨3-4点，然后隔一天6日我就开始疯狂剪辑，这样我下礼拜就有影片可以上。大概是这个流程啊，就看你对于这件事情想要的程度有多少，还有你就是做起来开不开心这件事情。我自己做起来是觉得还蛮开心的。哎，而且说真的，我自己是还蛮想成为全职 YouTuber 啦，而且说不定搞不好今年如果我本业真正不顺的话，我搞不好就会转职成为全职 YouTuber， 搞不好明天我就是全职 YouTuber， 这个事情也非常难说。但全职 YouTuber 有个非常大的问题，就是在于收入的部分。以我目前 YouTube 的收入来讲的话呢，
我顶多就是打平吧，非常的没办法让我做到储蓄或者是做其他的投资，所以说这一点就是我一直卡着的原因啦，那也是为什么我要到现在还是戴口罩的原因，就是不希望影响到本业嘛。然后下一题他问的是什么时候会露全脸，那基本上这跟上一题是有点相似的啊，基本上我觉得我只要全职 YouTube 开始的时候我就会露全脸，因为这样不论是我要拍 Vlog 我要拍什么美食，像我现在喝饮料会方便非常多啊，现在喝一口好了，好渴哦。所以我觉得露全脸这件事情可能就是在我全职的时候吧，那这部分就是还要再靠各位多多的努力和订阅了，像现在的订阅比例我记得最近28天是 87% 的人都没有订阅啊，再麻烦各位帮我支持一下，按一下订阅的按钮，我真的是蛮希望今年可以冲到10万订阅。好，下一题，会拍一些生活的 vlog 吗？这一点的话我觉得有点复杂，因为我自己来讲的话是还蛮想拍，但是可能拍摄起来我不确定看起来的感觉是不是好，但是我就想记录一下我的生活。然后再来一点就是关于说它的观看次数吧，我觉得以我这个科技频道的氛围来讲，然后再加上现在演算法的部分，你只要推的那部影片并不是你订阅者感兴趣的，那它的数据就会非常的悲惨。像我最近推的那一部闪电披射影片，我个人是非常喜欢，但是似乎成效就没有到这么好。那生活的 vlog 又更吃你个人的特色，我之后预计如果真的全职的话我是一定会拍啊，但是目前来讲的话应该是不太会看到啦，或者是我可能就针对某个东西开箱，像是我去马尔蒂夫开箱那个饭店的影片这一种。好，下一题，戴墨镜之后在路上有被认出来吗？哇，这题非常的有趣，也是今年老大最喜欢问我的议题，他每次到一个地方就问说，欸，你觉得你会被认出来吗？或者是像我去三创的那个三星的体验馆的时候，他也会问说，欸，你觉得你会被认出来吗？到目前为止是都没有人认出来。如果你真的认出我来的话，非常欢迎来找我合个照。反正我也戴口罩啊，我们就大家拍个照。我还蛮期待第一个认出我的人。好，然后下一题是来自于兴趣使然的摄影师，他直接打高雄合作。哇，我真的是蛮想跟你合作的。我知道年初的时候我们讲说可以来找个机会来合作一下，我们可以来谈谈。其实很多人我都很想合作，像是 Jimmy， 就是电竞领域的那个 Jimmy， 我其实在大概疫情前吧，可能去年前年我就跟他讲说我们要来合作，我想去看一下他的工作室，但我真的抽不太出时间。那像苹果爹也是，他新的工作室我也都还没去玩过，所以真的很多人我都很想合作，但是真的是找不出时间啊，抱歉，真的是抱歉。好，然后最后一个领域了，就是关于我个人的资讯的部分。首先第一个，几岁？哇，非常直接，32岁，快要33岁，老吧。好，第二个，豪芳是什么时候交第一任女友的？哦，那就要取决于看我高中的那一个算不算是真的有在交往，然后要不然如果真严格要来讲，就大学吧，我没有这么的外向。而且我大学念的是交通大学，哇，真的是女友沙漠，美食沙漠，好吗 ？OK， 好，下一题，假日最喜欢的娱乐是什么？我目前最珍惜的时光就是浪费时间的时候，因为其实到了这个年纪，特别我又有本业和 YouTube 在经营，我就会觉得浪费时间是一件非常奢侈的事情，但是它是必须的，所以我个人最珍惜的时间可能就是我在跟老大看 YouTube 啊，或者是我自己在发呆，或者是我在打原神，或者是跟老大出去玩这些时光，就是我假日最喜欢做的娱乐吧，这就是这样。要不然就是一起吃东西吧，叫个外送起来吃，虽然说我最近也开始减肥了。好啦，那差不多就是这一次的70000 QA 啦，不知道有没有回答到你的问题，如果有什么你还想知道都欢迎底下留言。那影片最后再次感谢这些有问问题的人，以及再次感谢这个频道的付费会员们，那也十分感谢看到最后的各位，那以及帮我按下订阅按钮的人，87%都还没订阅啊，通通帮我按一下，十万很快就会到了。好啦，那差不多就是今天的影片啦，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就帮我点个喜欢，记得订阅和分享我的频道，那我们就下一部影片再见，悄悄拜拜。Bye.